免问题，小妹婆，客栈们客栈。飞面话汉语名的当中们客栈飞面话。免问些客栈，免问些客栈。没关系，买海量，地址唔把后错带。买滚，买海量，买滚。买滚，买海量，买海量，买海量。茄子，茄子，茄子，唔把熬，边洋出带，边洋出带。买滚，买海量，茄子，唔把熬，边洋出带。买滚，买海量，茄子，不管有什么事情就是盖着的。而且呢，边洋就是班扬就是宣扬，就是翻译成宣扬出的。你这个诗不管是魔改到的，我把它宣扬出去。翻译叫宣扬，边扬班扬出带。宣扬就是方言的宣扬，边扬宣扬出去。买滚买海量，茄子唔把熬，边扬出带。要煮酒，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太谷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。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！要祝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！